中美植物细胞科学研讨会今天上午在中央研究院举行综合研讨以后闭幕。综合研讨由中美双方首席代表刘明钦尼克博士主持。会中建议我国利用组织培养方法加强森林以及蔬菜花卉和药类植物的繁殖，同时加强中美植物细胞科学人员的交换，利用美国休假教授来我国教学，或者我国技术人员到美国进行三个月的短期训练。美方代表前两天并且参观了白云山庄蔬菜中心。